今天我们花莲的，我们花莲那个发生7.2的一个大地震哦。那我们后方的一个天王星大楼的话是受创蛮严重的一个地方，然后那它是一个地下一层、地上9层的一个建筑物哦。那地下那个地上一二楼已经陷到地底下去了，然后那我们第一时间到达现场的时候，那里面的住户经过清点哦，总共有74户哦，有75人的一个住户。是我们是用雷达探测器去做，可以睡得着。就是花莲本身这个地方会经历很多地震，有大有小的，这次又比较特别，这次地震特别大。当然很大的地震，剧烈的摇晃，时间又很长，我们这里的人都会很担心。一般小地震的话，我们都是很习惯的，是这样子。